你要是立刻要，还挂起勿打扰，要还是不要啊？你是季莫哥的助理？是的，李老师，是我。东西那么重，一定很难拿吧？不客气。 干什么？啊？金墨哥，不好意思，都怪我，没能及时制止他敲门。你没有看到勤务打扰的指示吗？下次机灵点，别再给金墨哥添麻烦了。金墨哥。 我现在有一些拍摄上的想法，可以跟你讨论吗？不太方便。2点20记得叫我出门。哦。